向日葵手部拆换讲解。首先准备一双要换的假手，用手将娃娃的手和手指往外拉，可以随便用一个将细状棒物体手固定住。好啦，固定住啦。把手取下来，装上要换的手，然后将支撑物取下来，这个位置慢慢取下来。大功告成啦！真的太米了。